黑咕隆咚的。半夜户外，降温又下雨。广东炒米粉，细细的米粉，看着让人食欲大增。出示船票，进里面还要取票。现在已经没啥人了。这是咱们坐船的。你好，我是车停到这里面，当车取票吗？啊，好，谢谢啊，好。身份证、驾驶证来取票，已经取过了。小车安检处，这个地方是禁止拍照的，也就是燃气啊、炉子啊啥是禁止带的。小车带渡区。本来以为不需要等待了，没想到居然在这里还是等待了好长一段时间。1个小时后开始移动了，但是它移动的速度像蜗牛，也就是人家说的年后的1个月内不要出海来。哎呀，终于检过票啦，好像脱缰的野马。后来我发现原来高兴的太早了，这边还在排队。这是咋呀？还得排队吗？再等一会儿，等得我都着急了。现在在等车的途中都熄火了，他们有的都下去了。今天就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固定支架是咋拍摄的吧。就后面有一个磁吸片，这是一个磁吸支架，整上，拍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走的途中就这样随便录视频吧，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车上面太脏了，将就看吧。这是第2个关卡，像蜗牛一样的移动。3步一堵车，我的天哪！检查了，把票还有检查的那个东西给拿出来。终于上船了，走啦，到了。风特别的大，下小雨了，高兴的狗子。这个是紧急救援船吧，反正就孤零零的在大船上。啊，进吧，空荡荡的。可以躺了吗？有点累了，休息一会儿。司机下车，来，小司机。不用跑，乖乖。下船的时候发现有好多人在栏杆处观望，于是我们也就去凑热闹了。只见工作人员把一个很粗的绳扔到了下面，具体怎么操作的咱也不知道，反正船就这么慢慢的停下来了。后来我们才发现，原来司机早已都下去了，只剩我们俩赶紧跑得飞快。现在是5点50了，我们终于坐在车上了，开始向波罗的海出发了。取件镇。过来取快递了，这有好几个，现在是7点10几分，现在能取几个取几个吧。首先圆通4个快递，菜鸟5个。他们这边取快递居然1个快递需要支付1块钱，居然有烟花，虽然下着雨，但是热闹不减。再来逛一下超市，现在已经晚上的7点51了。购物广场，来点粽子吧，没啥吃的了。叉烧包，来一袋。又是一车的东西，咋不笑呢？笑我啦！咱往后最看的就是逛超市，2大袋肉片儿，等于说这就是一份饭是吧？可以当小吃，可以当主食的啊，因为它有肉有粉在里面嘛。行，那我们也来个中份吧，中份不辣。等一会儿你单独给我整点辣椒吧。木薯粉加肉吗？对，加瘦肉粉，瘦肉粉啊，纯素肉，新鲜的很瘦肉。这些有酸豆角、酸萝卜啊，那可以啊，可以，菜、香米，可以的。是不是昨天开始降温了呀？对，昨天。正常他们吃酸辣的还是香辣的？酸辣的。我们家有时候它灯光不行，找不了。我们也不怕。这里是旗舰镇最繁华的地方，随便整个吃的吧。人家这选择空间非常的大，我也不知道选啥了。你看他们选啥都给我选啥都行，啥都吃咯，随便挑啊，对，随便挑吧。这上面估计有20多样吧，种类非常非常的全。这里面都可以加吗？都加一点啊。家人们随懂了，这居然只是一份8块钱的炒粉。加辣椒吗？加辣椒。啊，这是狗子的肉片儿。现在已经快9点了，外面又下雨了。大约需要11分钟。全程5公里，
瞧着有人在放鞭炮，很喜庆。太黑了，还好前面有一辆车，黑灯瞎火的，啥也看不见。左转过来，行走在一片荒野中，前面好像还有雾啊！天哪，雾气特别的重，啥也看不见了，起雾了。250米后向左前方行驶。太吓人了！外面的香蕉林在刮着风，下着雨。如果是一辆车的话，还有一个宝妈的话，建议这么晚就不要过来了。刚才打电话问了一下，咱们有其他的朋友已经在这个露营地了。这好像下雪的感觉。瞧一下这个雨，特别的密。咱们的锅正在工作着，黑咕隆咚的，实在不行把生活帐篷撑上吧。今天晚上就随便吃一个福鼎肉片，还有一个炒粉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我们的生活帐篷里面，但是我们这个生活帐篷它太小了，当时买的话只有1.2米，我现在都后悔了，明天就整个1.5米的，太小了，记得一定要买大的。偶尔的遮风挡雨。这个福鼎肉片是给小狗子买的，这个面条的话就稍微的辣了一点，它是给我自己买的。谢谢奶奶，刚才买了这个肉片，对，福鼎肉片，它就跟小鱼一样。刚才在人家粉店里面已经吃了一点了，你看现在这小碗扒拉的。来，宝贝，它这个汤就有点像米线的汤，这个汤里面有紫菜，还有啥的各种酸萝卜啊啥的那种小菜都有。妈妈还没有吃，先让儿子尝一点吧。吃不吃？不是，哥哥。尝一下这种细细的米粉，看着让人食欲大增。广东炒米粉，特别的辣，特别的够味儿。他们这边的炒粉就特别有意思，老板问我加啥，我都懵了，我也不知道加啥，就让他每一种都来了一点儿。虽然它这个粉辣辣的，但是还是来点蒜吧。我要尝一口你呢。太辣了，乖乖。刚才我没吃的时候想着让他尝一点，但是等我尝完后，我又发觉不能让孩子尝了，太辣了。对呀，因为有你的嘴。本来做成啥的感觉就是时间很紧迫，也没感觉到饿，但是做着人不行了，就觉得特别的饿。啊，勺子别往妈妈这放啊，咱俩的餐具不能共用啊。我给你喝点水嘞。我刚才吃到一种它嚼起来很脆口的一种东西，但是我现在不知道它是啥，它就特别好吃。改天吃的话，让它多加一点，反正就是脆脆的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尝一尝。刚才我就出去了一趟，把这个帐篷的门一打开，就闻见里面特别的香。你们是不是闻到了那种香味呀？忽然就发现这个生活帐篷它的用途就特别的大。下雨的情况，刮大风的情况，它这个空间太小，它又特别的保暖。我们本来从海南过来，把我们的厚衣服都给整上了，因为它忽然就降温了，哎呀，穿的老厚了。但是这里面它又穿个短袖都没有问题，还是懒得脱了，等一会儿还得出去，省得感冒了。先吃完再说吧。刚才我吃出来了，那个最脆的就是这个泡椒，还有酸豆角，就特别的好吃。在机场碌碌辛苦了一天的晚上，来上这么一碗热气腾腾的炒粉，真的太绝了。我想吃了。他自己给他吃了半碗了。我就想吃你了。妈妈吃到底了，没法吃了啊，宝贝。这2天给狗子再炒一个这个细细的米粉吧。我要吃。太好吃了。你要给我一点。没法吃了，宝贝。
今天本来是减肥的第一天，但是晚上实在是到了太晚了，于是就又整了一顿饱饱的晚餐。它这个肉片还有把这个打开，那个是辣椒，搁到那儿。来点它的小肉片，这2天了在网上刷到，今天就特别的馋。看着人家冒着热气腾腾的小摊位就不想走，整点辣椒尝一下。辣椒，它这个东西是用木薯粉还有瘦肉做成的，他那个老板说的，它嚼起来就很筋道的这种，改口味还是可以的。我觉得还是草粉更好吃。不来了，今天高兴不高兴呀？高兴。叫。这真的高兴，好，拜拜吧，宝宝。拜拜，祝你们幸福，拜拜，拜拜。